从没见过如此牛批的男人。为了解决冬天室内的取暖问题，仅用3分钟就打造了一款多功能取暖神器。看到最后，我才明白什么叫真正的高手都在民间。只因男人第一次去老婆家相亲的时候，发现他们还在围着炭火取暖，不仅非常危险，而且很不安全。于是他当即决定要为丈母娘一家打造一款安全实用的取暖炉灶。只见他先将一个铁皮罐子一分为2，然后按照铁皮罐子的尺寸，在钢板上裁切下一块圆形铁板，铁板的内部也需裁切出一个圆形孔洞，以制作出我们需要的圆环。将圆环塞进铁皮罐子内，四周用电焊机焊接固定，缝隙处都焊接完成。取来一节大号钢管，切割下一段，塞进圆环之中。经过前期周密的计算，尺寸大小都是刚刚好的，正好贯穿圆环与铁皮罐子顶部的孔洞，从而隔挡出罐子的内部空间。两头的缝隙都焊接固定后，就可以将铁皮罐子的上半部分重新组装到底座上，使其成为一个整体，这样就形成了炉灶的主体结构。接着将一节方形钢管的一端切割成弧形，随后放到铁皮罐子的表面比对好，做出记号，按照记号切割掉多余的部分，作为供暖系统的进风口。罐子的另一边则是用打孔器打出2排整齐的孔洞，从而形成出风口。跟着在孔洞的下方按照铁管的轮廓画出标线，并用角磨机切割掉标线内的部分，然后将圆形铁管焊接上去，这样就可以在这个圆孔内观察火势的大小。接着男人又裁切下一段长24厘米的方形钢管，方管的一头同样的切割成弧形，中间的位置则是切割出一个正方形的缺口，将一块长方形钢板掰折成凹字形的结构，再将5根弯曲的钢筋分别固定在2块铁片上，与先前的凹字形铁板组合在一起，最后插入方形钢管内，这样就制成了一个可以抽拉的炉篦子。下面便来到进柴口的制作，钢瓶内部都清理干净后，在瓶口的位置切割一段，切口上焊接一个荷叶，然后再将整个瓶口完整的切割开来，如此就制作出一个可以随意开合的炉门。接着将钢瓶翻转过来，底部整个切开，然后瓶底与钢管上的缺口对应焊接在一起，再将其整个焊接到铁皮罐子上，接缝处需要严丝又合缝。供暖系统的进风口还需加装一块方管延伸出一段，完成之后的效果是这样的。出风口的2排小洞则是加装上小节的钢管，以使暖风更加的聚集，增加供暖效果。最后在铁皮罐的上面加装一个排烟通道，顶部盖上一块盖板进行密封，同时还能作为灶台使用。为了整体看上去不那么单调，男人为整个炉灶表面喷涂上耐高温的自喷漆，增加美观的同时还能防止生锈。进风口加装一个电扇，更便于暖风的吹出。最后将一块耐热玻璃安装在观察口，落灰口塞进炉篦子，至此一款多功能的供暖神器就大功告成了。有没有惊艳到你？将取暖炉放在角落，排烟通道用钢管连通到室外，进柴口放入颗粒燃料，没有的话可以添加木材，效果都是一样。可以看到柴火燃烧后火力还是相当猛烈，现在的房间温度只有8度多。与此同时，可以将锅放在炉子的表面烧水做饭，电风扇也不停地将炉子里面的热气吹到室内给房间加热。2分钟后，房间的温度就达到了惊人的27度，简直是太实用了，真是不得不佩服男人精湛的手艺和精彩的创意。那么您觉得这个取暖炉怎么样呢？如果满分100的话，您会打几分？